各位弟兄姐妹，大家早安，大家平安。我的画面没有出来哦，再一次。好，我们要一起来进入但以理书第8天的共读。今天早上我们要请翠芬长老带领大家来做开始的祷告。慈爱的天父，谢谢你保守看顾一夜平安，谢谢你在我们看不到、不知道的时候为我们征战，使我们清早能毫无拦阻的一起来共读。求你使我们的灵苏醒，能明白你的话语，愿意学习但以理，立定心智，让神居首位，拥有卓越的灵性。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阿们，谢谢。我们在但以理书可以看到但以理的服事的年代，从被掳到巴比伦，后来进入到波斯，而他服事的从主前605年到波斯的初期，主前537年，大约有68年，将近70年的时间，服事了不同的王朝和不同的王。那但以理书的结构安排，我们可以看到前面1、2、3、4章都是在尼布甲尼撒王的时候，在第5章、第6章呢，是讲到了这个古列，就是这大流士波斯王的时候。第7章、第8章呢，就是昨天和今天所读的，又回到巴比伦帝国的伯沙撒王的时期所看的意象。那第9章到第12章又到了这个波斯帝国的时期啊，所以大概在读但以理书的后半段7、8、9、10、11、12，好，这前半段呢也是按照历史从巴比伦到波斯，后半段呢也是从巴比伦到波斯，但是巴比伦是从巴比伦的末期，在伯沙撒王的时期。所以今天我们继续看到的是在伯沙撒王时期的第3年，在位的第3年。首先第一章是伯沙撒王在位的元年第1年，看到第2个意象呢，就是但以理看到一个公山羊、公绵羊的意象。那这个意象呢，并没有很困难，就是呢，他看到公绵羊被公山羊打败的意象，而这个意象呢，后来有天使加百列。有一位人子差派指定天使加百列为但以理来解释。但以理听完之后呢，非常的惊奇，甚至昏倒，病了好几天哦。好，那他一直没有办法解开这个第2个意象的情境和内容。好，那这是我们今天要读的范围。好，那我们就先请翠芬长老带我们来读第8章的第1节到第4节。麦克 ，OK。伯沙撒在位的第3年，我看见第2个异象。在异象中，我忽然发现自己在以兰省的书珊城里。我站在乌来河边，看见一只公绵羊，长着2个长角，站在那里。两个角长短不一样，比较长的那个角是新长出来的。我看见公绵羊用角向西方、北方、南方撞去，任何动物都不能抵挡它，也不能逃脱它的威力。它高兴怎样就怎样，越来越猖狂。谢谢。好，那以兰省就是波斯帝国的这个主要的地方。好，就以兰就是今天的伊朗，而这个苏珊呢，则是波斯帝国的皇帝国王在冬天的时候避寒的首都。这苏珊城呢，在尼希米记第1章、以斯帖记第1章，都是这个故事发生的一开始的场景哦。所以但是但以理说他在异象当中忽然发现自己在以兰省的苏珊城堡中，那可见他并不是人真的在那地方，而是在异象里面。那这很像在这个使徒行传第10章，这个彼得魂游向外。那这个但以理呢，他也好像魂游向外，而且被带到了乌来河边哦。那这个是法国考古学家所在考古出来的这个苏珊城的遗址和遗迹。而在这个苏珊城的遗址当中呢，
在这个离巴比伦呢大概有300公里的距离的遥远的地方。那但以理呢，他原来是被掳到巴比伦，但是呢服侍了波斯帝国之后，他可能就进入到这个波斯的省份当中服侍。好，那他也在这个异象当中看到，他就来到了乌来河苏珊城，而这当中呢，可以看到这个苏珊城的里面的被考古出来的这些遗迹当中、遗物当中，可以看到在苏珊出土的彩釉砖哦，这些砖是神兽的装饰，就是在当时波斯所留下来的，还有这个波斯御林军的不死军团，那这些彩釉砖都可以在这个被存放在法国的巴黎罗浮宫哦。那这个向北向西向南就是整个巴比伦帝国向北来扩张，向西来扩张，向南来扩张。所以在但以理的异象当中，这个时候是什么时候呢？还在伯沙撒王在位的第3年，也就是还要在10年之后呢，巴比伦帝国才会毁灭。所以他看到的是在10年后开始要发生的事情，就是巴比伦被波斯给消灭，而波斯帝国也开始扩张他的这个国土啊，然后是一个公绵羊的一个角色。好，接着再请这个崔分长带我们来读5节到8节。我正在想，究竟那是什么意思？忽然，一只公山羊从西方奔驰过来，快得脚不着地。它两眼之间长着一个引人注目的角。它向我先前看见的那只站在河边的公绵羊猛冲过去。我看见它攻击公绵羊，猛烈地撞击它，折断了它的2个角。公绵羊无力抵抗，被摔在地上，受践踏，没有人能救它。那公山羊越来越狂傲，但当它的权力达到巅峰的时候，它的脚断了，在原来的地方另长出4个引人注目的角，各指着不同的方向。好，谢谢。那在但以理的时代，我们今天来回顾看，这些都已经发生在历史上的事情，所已经成就，所以我们来读很容易来理解。但是对当时还在巴比伦帝国服侍或是已经退休的但以理，但是他没有办法去明白这些将来要发生的事情呢。但是在这个意象当中，公绵羊出现扩张，把这个巴比伦帝国扩张，但又出现了一只公山羊，而这只公山羊用它的1个角冲撞了这个绵羊的2个角，而绵羊无力抵抗，最后呢就败亡。但是这个公山羊呢越来越狂傲，它的角权力大达巅峰的时候，它的角就断掉了，而断掉角呢又另外长出了4个引人注目的角，指着不同的方向。那在主前的334年到主前的323年，这个希腊的亚历山大，他从希腊出发，一路来到了这个马其顿，那后来到了土耳其，到了埃及，又经过了中东巴勒斯坦，然后穿过了2河流域，经过了巴比伦，经过了波斯，甚至呢一直长征，最远到印度的地方的边界的地方。那在这总共是11年的当中，从主前334到323 11年当中，他开创了这个希腊帝国，那时间非常的短。所以在这段经文当中呢，形容这个刚才这个说他的脚不着地快的脚不着地，和本是说他变形全地，脚不沾尘连地上的尘土都不沾，好像天上飞一样。因为在这个希腊的军队呢，他们的前进不是用走的，是用小跑步的，甚至就是用飞奔，所以他们的训练呢是快的像豹一样。昨天我们看到第7章，就是用豹这个动物来形容希腊，用熊这个动物来形容波斯而这个希腊在和本的圣经里面，或是古名被翻成亚完文雅的雅，完蛋的完，亚完，那也是指这个希腊。而这个亚王和这个波斯马代的冲撞呢，就是第7章的
豹和熊分别所代表的。那在第8章特别用形容它的一个角折断了变成4个角。好，那这个在马其顿希腊马其顿的钱币上面的记号就是一只山羊哦，而在波斯的钱币上面呢的记号就是绵羊。所以但以理的意象还在巴比伦帝国，波斯、希腊可能都在旁边，好，但是不晓得他们会兴起。好，那这也是在上帝的旨意当中。好，那在主前333年，亚历山大左边这位击败了波斯王大利乌3世啊，所以在主前331年，就彻底的打败波斯，所以这个公山羊冲撞公绵羊，把公绵羊的2个角给折断了。那亚历山大呢，在主前333年就继任为马其顿王啊。好，那他非常年轻，是20岁啊。好，那他就是那只公山羊的上面那个引人注目的角。那他在主前331，也在他25岁的时候就征服整个波斯帝国，好，完成不可能的任务。好，借着他的年轻，好，借着他的这个智慧还有这个速度哦，好，但是呢，他却在打印度的时候，好，却在那边暴毙哦，好，所以主前323年，好，那时候他才33岁，好，跟耶稣的年纪很接近。但是亚历山大希腊帝国呢，的统治底下呢，对近东带来文化上的统一，好，让这个亚兰文转化变成希腊文，好，所以整个希腊世界，这个世界就希腊化。好，变成希腊的文化来受到影响，所以到新约这个希腊文已经成功的取代旧约这个通行的亚兰文，好像这个英文又被美语给取代一样。好，所以在这边但以理的意象当中看到说，当这只公山羊它的权力达到巅峰的时候，它的脚好像忽然断了，所以造成影响。接着呢，再请翠芬长老带我们读第9节到第14节。从这4个角当中的一角又长出一个小角，这小角向南方、东方和美好之地扩张势力，它的力量强大到能够攻击天军和星辰，把一些天军和星辰摔倒在地上，并践踏他们。他甚至公然对抗天军的统帅，阻止人每天向他献祭，并且毁坏了圣殿。人民在那里犯了罪，每天献不该献的祭，把真理丢弃在地上。这小角的一切作为都很顺利。接着我听见一个天使问另一个，在异象中出现的这些事要持续多久呢？那可憎恶的罪取代每天该献的祭要多久呢？天军和圣殿被践踏要到几时呢？我听见那个天使回答，这些事要持续1150天，在这期间，圣殿里没有献晚祭和早祭的人，过了这期间，圣殿才会恢复以前的状况。好，谢谢。那这个亚历山大公山羊的那个大角折断了，那又长出了4个角，而这4个角的一角，其中一个又长出了一个小角。那这个小角呢，在这个人物呢，昨天第7章就有看到，在这个意象当中，这个豹呢，这个第4个兽，就是罗马帝国4个兽呢，10个角，好了，长出一个小角，然后呢，这个有眼，有人的眼，然后有口说夸大的话。那今天第8章呢，这个小角呢，它就向南、向东、向佳美之地来美好之地来扩张甚至它的力量呢，可以跟攻击天军和星辰，把天军和星辰摔倒在地上来践踏他们。好，那甚至公然对抗。好，所以讲到是他自高自大。那这个小角呢，那大部分的解经学家学者都认为这就是这个塞琉古帝国在西流基王朝时期的这个安提阿哥4世好，那他是在主后的215年所生，在主后的175到164年来做对不起，主前215，然后在主前175到主前164来做王
那这个安提阿哥四世呢，他的出身非常的卑微，甚至呢，他是一个人质，但是当了14年的人质，后来他非法的继承了王位非法的继承王位。那他继承王位之后呢，他一直在推行希腊化政策，甚至呢，特别是在对耶路撒冷地区，禁止，那时候已经被掳归回，都已经好几百年，是已经过了马拉基这个马拉基书的时代。那他也禁止圣殿的献祭，禁止犹太人的节期，禁止犹太人行割礼，甚至还抢夺圣殿的财物，甚至把宙斯的像就立在圣殿，就是所罗巴伯回来之后所盖的第二圣殿，立在圣殿当中啊。所以他所做的这些憎恨的事情，甚至挑战天上的神，那从自卑变成自大。那这个人物呢，在第11章的时候呢，会有更多的介绍。所以我们今天大概可以把它串联起来，就是在第7章的小角，第8章的小角，到第11章，整章的后半段，几乎都在重复的在讲这一个小角的角色的发生。但是这个事情呢，让但以理非常的惊讶，甚至呢他这个一位天使在另外一个天使的对话当中说，这个事情要持续多久呢？那现在中译本说要持续1150天，和本翻成2300日。为什么是1倍呢？因为呢，在和本翻译是2300日，是2300个晚上和早上，就是晚上的献祭和早上的献祭啊。那对不起，从今天第8章开始就是进入希伯来文。在昨天的第7章呢是亚兰文，所以希伯来文呢，这个犹太人是从晚上开始，2300个晚上和早上，所以就是1150天。那换算成日期就是3年半了。那我们在后面会看到1个7，然后半个7，就是3.5，3年半。那都可能跟这个有关系，但是我们不用把它解释的太复杂，因为我们要抓住的是整个但以理书它的重点，不是只有在那细节。那这里说在这期间没有献晚祭和早祭的人，那就是2300次的献祭。过了这个期间，圣殿才会恢复以前的状况。所以当这个公山羊的大角折断，就长出4个角，4个角里面还有一个小角，而且呢向东向南来扩张，所以可见它是在西边，由西往东往南来扩张。当亚历山大过世之后，希腊帝国就分成4个地方，4个王朝。这4个王朝呢，分别是在马其顿的加山德王，在色雷斯就是小亚细亚，就是今天土耳其的吕西马加王，还有在北非埃及的多利买王，那还有在叙利亚巴比伦西流古王。那这就是北方王和南方王。而这北方王呢，向东向西向东向南来扩张。东边就是指这个地方，南就是指埃及的地方。那在这西流谷呢，王朝里面长出了小角，那这小角呢，就是叙利亚王安提阿古4世安提阿克以比凡尼。那他在主前的175到163左右，来担任这个叙利亚王。而他的疯狂的行径，因为这个耶路撒冷地区都是在他的王权的统治底下，所以他自高自大，甚至呢来抵挡真理。所以在圣经里面说，他把真理抛在地上，任意而行，但是又无往不利。在他在位期间呢，他所要做的好像都很顺利，但是也是在神的掌权底下。好，接着15到19节，再请翠芬长老带我们来读。我看着这异象，正想了解的时候，忽然有一个外貌像人的站在我面前。我听见从乌来河有声音呼喊：加百列啊，向他解释他所看见的异象。加百列走到我身边来，我很害怕，就俯伏在地上。他对我说：必朽的人啊，你要了解这异象，这异象有关历史的终局。他说话的时候，
我俯伏在地上，失去了知觉。可是他扶我起来，对我说：我要指示你，上帝的愤怒会有什么结果？这意象是有关那终局的时间。好，那还记得昨天第7章但以理呢？好，他在梦中呢看到那4个巨兽的异象完之后呢，好，然后呢他又在夜间的异象里面看到有一位人子驾着天上的云而来，被带到亘古常在者的面前，得了权柄、荣耀、国度，好，使各方各国各族人都来侍奉他。这是昨天第7章13、14节。好，那这个在圣父圣子的画面呢，好，在今天第8章，好，又出现了形状像人啊，外貌像人站在他的面前，而这个人呢，却呼喊着天使加百列，叫加百列向但以理来解释但以理所见的异象。那所以这个人呢，很可能是接续着在第7章里面的那个人子，就是耶稣。而接着是天使来到但以理身边，但以理害怕伏，因为他见到了人子。那这个天使对他说：必求的人，你要了解这异象是有关历史的终局，所以我们要解释，好，不论但以理的第1个、第2个、第3个、第4个异象呢，我们要抓住重点，不是在那个细节，是在这个讯息当中，就是整个历史，上帝的故事，好 ，His story， 好的这个 history 的终局哦。而这个天使说话的时候，但以理伏伏在地上，甚至失去了知觉，意思就是感觉他是沉睡，好，本翻成沉睡，意思是快要死了。可是呢，天使把他扶起来，对他说：我要指示你，上帝的愤怒会有什么结果？这意象是有关那终局的时间。好，21节到25节，再继续取翠分长带我们来读。公山羊是指希腊帝国，他两眼之间那引人注目的角是指第1个王。至于那角折断以后所长出来的4个角，是指这帝国要分裂为4个王国。可是他们的力量比不上原来的帝国。当这些国家恶贯满盈的时候，有一个凶恶诡诈的王要出现，他的势力越来越大，但不是靠自己的能力，他要造成空前的毁灭，他所做的必定成功，他要消灭强有力的人和上帝的子民，因为他狡猾，他的诡计节节成功，他骄傲自大，趁人不备突然出击，消灭许多人，他甚至公然敌对万王之王，但是他最终会被超人的力量消灭。好，那所以讲到第1个就是波斯马代，好，后面就是希腊。好，那这个也是这个天使加百列的解释当中，也把这个重点放在这个凶恶诡诈的王，就是那个小角。好，这个小角呢，甚至消灭强而有力的人和上帝的子民。那他的诡计也成功，好，那好像任意而行，无往不利，趁人不备突然出击，消灭许多人。但是讲到他的结局，甚至他公然敌对万王之王，就是敌对神，那其实就是敌对现在在但以理面前意象中的那个人子，就是基督。但是这个小角呢，至终会被超人，就是不是人的力量给消灭，好像尼布甲尼撒所看到一个石头，不是人手所造的石头，击碎了这个金银铜铁泥的这个具象。好，26到27节，再请崔分长继续带我们读。有关晚祭和早祭的意象已经向你解释了，这意象一定实现，但你现在要保密，因为它是指着遥远的将来说的。我但以理心里烦闷，病了几天以后，我起来回到岗位上，办理王指派给我的工作，但我被这意象困扰，不明白其中的意义。那在前面在26节这个晚祭和早祭的意象好，那这是这个现代中译本的翻译。这个晚祭和早祭呢，就是刚才前面14节所说的1150天，也就是合本的2300日好，那这2300日好，所以这个晚祭和早祭的意象
就是但以理听到2个使者在对话的这个事情要持续到几时，这个小角到底要猖狂多久？好，刚才我们算出是2300个晚祭早祭，好，就是1150天，好，那是3年半，好，那这3年半当中呢，好，那就是真的会有这样的事情发生，好，一定会实现。但是呢，但以理呢不能够，就算他知道的，好，也不能够好说的太多，好，因为它是指的遥远的将来啊。好，那但是但以理呢，他曾经为尼布甲尼撒、为伯沙撒王服侍解梦，解开各样的谜题。但是这样子的保密呢，对但以理来讲，他也不明白其中的意义，甚至困扰，甚至生病了。好，我们做一个整理，就是从第2章尼布甲尼撒看到的金头是巴比伦，银胸银臂是马代啊，然后铜腰好，马代和波斯啊，同样这个腰呢是希腊，好，那铁腿呢，好是罗马，好，这个半铁半泥的脚是罗马。那神的审判就是一块石头砸碎这个大象，末世的结局是石头要成为大山，充满天下。而第7章看到的鹰和狮呢，就是指这个巴比伦，熊是指马代，4个头的豹呢是指波斯，好，那个怪兽呢是指罗马，好，那分裂帝国有10个角和10个王，那后面有一个小角是一个王，是一个敌基督，会向神夸大，然后折磨圣民，好，那神的审判就是怪兽被杀，小角被灭绝，人子得国直到永远。好，那这个蓝色这地方呢，就是有不同的解释，好，有的认为是波斯希腊分裂帝国，好，有的认为是直接波斯希腊，然后就罗马。好，那今天第8章呢，好，这个比较清楚哦，就是公绵羊，好，是波斯和马代，公山羊就是希腊。好，那分裂帝国呢，就是有4个角，4个国。好，那后来会产生一个小角，好，那这小角呢，好，会称霸，好，并且呢毁灭圣民，攻击神，而小角最后也是被非人的手的力量所灭亡，是指神的审判。好，那这个小角第7章和第8章呢，第7章是向至高者说夸大的话，第8章是自高自大，以为高级天下之君。那他在第7章是折磨至高者的圣民，第8章是毁灭有能力的圣民啊。那第7章的小角是改变圣民的节期礼仪，第8章是除掉常献给君的燔祭律法。那第7章的小角是圣民被交付小角1载、2载、半载，加起来就是3年半。好，那第8章是践踏毁坏2300日的献祭啊，2300次晚祭和早祭也是3年半的献祭。第7章小角是要被神审判毁坏灭绝，第8章小角是会非因人手而灭亡。好，所以这个小角呢，好，承接了4个帝国的邪恶的力量，好，甚至是敌基督，好，甚至是反对好神的作为。好，那这我们会在第11章会再看到更详细的部分。好，那今天这段经文呢，好，让我们看到在这个恶者猖狂，好，然后在这个黑暗的权势掌权笼罩的事情，这些被逼迫的圣民，好，仍然对神的忠心，仍然持守信心，坚持不放弃对神盼望的人，好，相信也是这但以理书写作的一个目的，或是这个预言要启示的，就是黑夜终将会过去，好，黎明终将会来到，寒冷的冬天也会过去，春天也终将会来到。而在路加福音第19章，耶稣对这个撒该说：“今天救恩到了这家，人子来为要寻找拯救失丧的人。”所以耶稣好，他来到但以理的身旁，在他意象当中，甚至他差遣天使加百列，好，为但以理来解释，其实就是要让他有一个得救的信心，让他知道上帝的故事，还有知道历史的终局啊，所以他能够在这当中好被寻找、被寻见，能够被拯救，好，所以他能够在这个意象当中好能够封住，好能够在知道如何在未来日子当中能够站立得住啊。路加福音第9章第56节，好，有一个这个翻译啊，这个翻译的小字里面呢，好，就是讲说人子来不是要灭人的性命，而是要救人的性命啊。好，当时呢，这个是
这个耶稣的学生呢，好，看到撒玛利亚人不接待主，好，那他们就很生气，好，说叫神呢，好，祷告神吩咐从天上降火下来，好，来灭了撒玛利亚这个不信不接待主的人啊。但是耶稣呢，好，他却用这句话来回应说，人子不来不是要灭人的性命，而是要救人的性命啊。所以人子来到但以理身边，即便看到很多的毁坏、毁灭，很多的邪恶当道，但是呢，却是要带给人盼望，带给人救恩。好，我们今天分享到这里，也谢谢退分长老，我们一起来祷告。阿爸父神，我们向你献上感谢，在但以理的意象当中，对但以理自己本身来讲，就是一个非常难懂的奥秘，但对今天我们来讲，可以透过历史上的故事。透过上帝在历史上的作为，我们能够清楚的看见但以理的意象是真实的，是上帝的计划，也是出于神，也让我们明白这样的意象并不是只有给过去的人，也是要给今天的人，甚至给将来的人，让世人能够警醒，让世人能够谨慎来思想上帝你在历史当中的作为，是要来成就你的永远的计划。你要建立你永远的国度，你要在这地上天上来掌权，你要让每一个信靠你的人，投靠你的人都能够在各样的患难当中大有平安，也大有信心。求主把这样的平安信心赏赐给我们众人。我们在主的面前献上感谢祷告恳求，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们。谢谢大家，大家平安，谢谢。牧师，给牧师平安，谢谢，平安，谢谢牧师，谢谢，平安。万军之耶和华